你现在过的卡不是运气差，是你一直在替过去买单。停一下，听清楚，很多人不是走不出来，是不肯放手，嘴巴说要翻身，心里却天天帮昨天续命，这就是你累的原因。你以为撑久一点就会变值得，错底层规则很简单，已经不会再长大的东西，再投只是在拖时间，痛过、被骗过、被背叛过，那些都结束了，现在没有任何产值，你却每天拿它当理由说服自己先别动，这不是深情，是沉没成本。你以为放下是逃避，其实抱着才是逃避，因为承认结束等于承认自己判断失误。多数人不怕没钱，怕的是承认当初看走眼，所以宁愿继续扛，继续熬，继续证明自己没有错，结果时间被吃光，选择被锁死。你过去用的方法没救你，是因为它本来就救不了你，你却一直换包装、换说法、换对象，核心没变，这不是坚持，是自我安慰。世界不会因为你撑很久就补偿你，市场只看结果，不看眼泪。我问你一个现实到不行的问题，这件事如果今天归零，你会不会重来？答案如果是否，那就够了，不需要理由，不需要解释。清空不是否定你，是把未来还给你。真正能翻盘的人，都是在该停的时候停。最后一句话送你，你的人生不是用来算旧账，是用来开立新局面，能放下的人才走得远。朋友订阅不用钱哦，好不好？您为什么要赶快先订阅起来？因为老师敢保证，能让你的收入最少2倍到10倍起跳，翻转人生。来都来了，错过不会可惜一辈子吗？